大家好，我叫朱小八，我现在有点困，我昨晚出去抓鬼了，我现在靠着我就能睡着了，马上就要睡了。我知道你们在看我，所以我要做一个文静的乖宝宝，不能让你们看到我调皮捣蛋的一面。我现在很乖，我很乖，我很优雅，我很文静。是不是啊？我连吧唧嘴都这么的文静优雅，你们喜欢我吗？我最近在控制体重，我都不爱吃的哟。